来再起，好球！好球！这个身体真硬啊！二次进攻啊！只有21岁，得给这年轻人呢多一点时间。嗯，身体真好。杰克这边呢，也是加快了他处理球的节奏。对。奥达。反击漂亮，漂亮！哇，这球被摸下来了。欧洲球队他追防能力真强，这边本来是很强。这一下封盖的是七号。手术刀一样啊，擦了两个人中间过去。三分球四中四，已经老慎，哎，好球！而且这球呢，应该是没完全按的设想。行，哎，这球好球，漂亮！这个大中锋啊，两次上篮没打进，才敢这个掩护之后就换人，看前一步漂亮，你看还是有能力，多啊！刚才杰克那三分啊，疯狂而出，再投进就差13分。他进来，转身，两人夹击，哇，2+1，好球！个人能力还是有啊。这边面前有方人，侧翼还有一个过来夹击的人。我们看，其实他前场篮板。哎呦，真轻！反跑不错，巴孙磊前场篮板，哇、哦，这是天赋啊！旱地拔葱啊！我还是22岁，好球，巴孙磊。对，日本队现在需要一些这样的这个 easy point 啊，其实也挺难的。